上我们每一个舱的话都有3个区间啊，3个区间。一个区间呢是我们的这个试剂准备区，是准备我们后续检测的一个试剂的一个配置跟这个封装，然后通过里面的一个传递舱传递到后面2个区啊。第2个区是我们的样本处理区，样本处理区就把我们采取的这个咽试纸的这个样本啊，要提取当中的这个病毒的核酸，就这个样本制备区的话，就有我们很多全自动的一些这个采样啊、一些提取啊、一些点样的这个设备在里面啊。然后再到第3个区，就把样本跟这个试剂准备好，都准备好了，我们就到第3个区，我们的扩增区。扩增区的话，就是把我们很小的这个病毒的这个合成的样本啊，通过我们的这个技术把它放大到这个能够检测到的一个信号，最后就能够出具数据、出具报告。